新北市一家食品公司的老板碰上端午节或是其他的节日，都会准备食物替弱势的学生加菜。没想到今年遭到了窃贼光顾，偷走了他冷冻库里200颗肉粽，而且窃贼辩称通通吃下肚了。关切现在落网，老板也赶紧再加订肉粽，才没让爱心落空。三更半夜，红衣男子拉着保温箱四处闲晃，但这东西是他偷来的，而且只偷一样还不够，他又跑到了食品公司外，发现了户外冷冻库没锁，又接着继续偷。办案后，店家冷冻库上锁因应，而嫌犯偷的东西很应景，是端午节大家都会吃到的粽子，但数量高达200颗。他去里面偷那个真的很离谱哎，那在里面哎，我们外面还有车，他还得这样子走进去哎，现在有上锁，当时没有。事发在新北市新庄，受害的食品公司老板逢年过节经常会买东西替弱势学童加菜，被偷了200颗粽子，当时也是要做爱心，没想到物流公司还没有收货转交，就先被惯窃偷走，幸好老板得知后紧急再加订。他就是沿街啊，沿街偷啊，什么都偷，后来就当然警察会去查他的资料。嫌犯不止偷走粽子，还在附近的巷弄偷走了电焊机、空压机等物品，一个晚上摸走了好几样东西。至于偷来的粽子去哪里了，他辩称已经吃下肚子了。为了一成口腹之欲，乱枪打鸟偷粽子，这下吃饱了就得负责换吃官司。记者陈长林秉州新北市报道。